开皮卡的兄弟们啊，受不了高油价的，赶紧看过来啊！熟悉我的兄弟们应该都知道，这个电动皮卡，特别是这款雷达皮卡，我卖的数量太多了，应该全国可能也数一也数二。但是因为今年的电动皮卡太紧俏了，所以说都存不上货，很多兄弟们要的没车。那这次好不容易抢到一批这个雷达皮卡，而且呢，这批货呢都是23年上牌的，都是410公里续航的宁德时代3元锂电池，好料中的好料。那兄弟们都知道，宁德时代电池续航扎实，寿命耐久，这种车不吹牛，跑个30-50万公里不在话下。那这批车呢，车况都非常不错，除了外观呢、保险杠这些有一些刮刮蹭蹭以外，没什么大的问题。给你们看一下上面这个痕迹哈，你们就猜一下，原来上面是装的是什么东西。所以说应该知道这个车原来是什么用途的。你们看一下这个内饰，一键启动，中控液晶大屏，液晶仪表盘，这个好像比我们那个之前卖的大一点点，对吧？版本不一样吗？升级了，兄弟们啊！这个好像真的不一样啊，方向盘样式也不一样啊。这是同一个23款吗？怎么感觉像24款一样啊？排档杆好像也不一样哎。我们之前卖的可能是22款，这个应该是23款啊，更新款。因为我同事收的，所以款型我不是很清楚。后排你看，它这是多功能的哈。如果你要拉点东西啥的，可以把座椅折上来，那也只能这样的哈。这边可以放很多货，那要坐人就把座椅放倒，这个也放倒，就是一台标准的家用 SUV。这空间还是不错的啊。而且头顶空间也不错，哎呀，很舒服的。那后面这个斗啊，皮卡咋样它咋样嘛，正常的皮卡啊。但是这个车的配置呢，我们之前卖那个车是高配的，带外放电的，这个没有。所以说呢，这个车呢，更多呢就是作为工具用车啊，能够降低你们的油钱成本。因为正常的皮卡，少说了，一年跑个3-4万公里，那油钱下来啊，1公里都要1块上下。那这种你们知道1公里多少钱吗？如果加充1毛多钱啊，可能还不用，看你拉的这个货重不重。如果拉重货，也就是1-2毛钱，那1公里能省多少钱呢？省个8-9毛，一年3万公里省多少钱？你们自己算，你们算出来打在评论区。那第一批先到2台，有需要的赶紧来挑。边上这台也是宁德时代电池的东风锐奇6的皮卡，这个皮卡可能跟那个比呢。啊，它是磷酸铁锂电池，那个是3元锂，但是满足一般用途也不错。关键它是什么？价格便宜，这个车只要59800，就是一台工具车嘛，哈，就是能帮你省钱嘛。感兴趣电动皮卡的兄弟们啊，可以给我们点个关注，长期会有电动皮卡批量车供应，